自我介绍，我今年60岁，我来关医师这边看诊，他就是呼吸很不顺畅，然后就是接受关医师的建议治疗，就是把鼻子通，然后把这个扁桃腺这边清除，让我的呼吸更顺畅。然后经过1个多月的治疗，我的呼吸、打鼾都改善很多。以前在睡觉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老婆根本就她睡觉的品质很不好，每天听我在打呼，然后我就跟她开玩笑说，这样你就知道我晚上没有偷跑出去。然后是对于你的枕边的人在睡觉的，他会很难过，他睡觉品质很不好。然后经过治疗1个多月以后，我太太说，你的呼吸改善很多，几乎都没有这个打鼾的情形。然后你旁边睡觉的人睡觉的品质都会提升很多。这医疗改善对你的健康真的会差很多，然后整个人也瘦下来。大家看到我说，赖先生，为什么你的气色这么好？我说呼吸顺畅，当然气色好啊。我就是跟他回答，所以很感谢关医师的这样的治疗，让我呼吸生活品质改善很多。然后我的家人，我的太太睡觉的时候，她也对她的影响很多，就睡觉的时候我就不会影响到她，改善了很多。要谢谢关医师。